不客气了。这场面也够壮观。太壮观了。帕姐，今天我邀请你测评一家我喜欢吃的蛋糕，看看我品味怎么样，行不行？行啊。这个，你好，蛋黄酥来买3赠1是吗？来4个，梦龙卷来1个。这是什么？杨梅蛋糕，上次来没吃过，来尝尝。你感觉它啥好吃？黑森林好吃。是什么杨梅提拉米苏啊？来一个这个，豆乳盒子来一个，完了黑森林来一个，都是动物奶油。不用多少钱美女？能打58以上就赠。我这都100多了。这样吧，给你这2张行吗？啊，行，谢谢。这么大人。到达，满满登登啊！这场面也够壮观。太壮观了。我建议你先尝尝这个，看看这个蛋黄酥，感觉挺不错。干一个来，干一个。没咬着蛋黄，开酥开的还可以，酥层不算薄，中等。豆沙是细豆沙，蛋黄算是大的。我感觉这个蛋黄像是再制的，就是把蛋黄先碾碎，碾成那个蛋黄泥，然后再重新捏起来，这样它蛋黄里边就没有硬芯儿了。因为有一些蛋黄它没腌透，里边会有硬芯儿，不好吃。这个就叫专业。刚刚说可以。可以，品味可以。38块钱一个啊，正常。买3赠1就等于6块钱一个，6块那就算便宜了。我觉得可以，没毛病。来这个，刚才那个路人大姐强烈推荐。我上回吃它就属于那种甜腻型的，比较适合我。有备而来。我直接来了啊，不客气了。哎，不错耶，它上面用的是纯可可脂，一口就能吃出来是纯可可还是代可可，非常明显。尝一口这个奶油。大姐推荐非常靠谱啊，你的品味相当可以，温度掌控的很好。它是凉的。对，奶油非常的丝滑，是动物奶油。中间的这个巧克力海绵底也做的很绵润，一点都不干。我这品味还可以，这豆乳盒子我感觉挺好吃。蛋糕体挺松软的，我再尝一口。甜度不高，上面这豆粉豆香味儿适中吧，不是属于那个豆子味儿特别重的。奶油里边应该是放了豆乳奶酱或者豆浆做的卡士达的那种东西，还不错。我再来一口，我只能说一句，豆香还挺浓郁的。来，尝尝这个梦龙卷。这个胚子偏湿一点，我感觉，跟我感觉一毛一样。中间夹的应该是奥利奥，它中间的奶油我觉得蛮好吃的。这个奶油里边应该是加了一点点黄油霜，因为它这个丝滑感比较重，不然的话它没有这么固形的这个形态。来，接下来这个我也没吃过，杨梅的奶油，是一个抹茶的胚子，尝一尝。有点微酸，这个蛋糕甜度很低，他家胚子做的都很不错呀，质感都比较好，然后比较湿润，不会说是那种浸了水的那种，而且也不是特别干。这蛋糕我吃这么清淡的，这个就是偏清淡的口味，这种偏清淡的不适合我。这个真的糖放少了，我觉得这个可以建议商家稍微糖再加一点。最后一个杨梅提拉米苏，我就不客气了，我感觉在原有提拉米苏味道里多了杨梅的酸，很松软。这个味道我挺喜欢，因为我愿意吃提拉米苏，还不错。但是它这个是用那个蛋糕底做的提拉米苏，不是手指饼干。马斯卡彭的这个层奶油的含量稍微大一些，但是它的丝滑感很好，没毛病。这个就不错了，这个给帕姐拿回家吃。好，谢谢。这几款蛋糕你感觉哪个最好吃？排一个名次呗，我个人喜好度排名啊，第1名是这个黑森林，第2名吧有点难以取舍，这2个并列吧。豆乳的这个蛋糕也还行，稍微有一点点逊色的就是这个，因为糖度稍微欠缺了一些。咱感觉一样，我也感觉这个是这里最不好吃的。蛋糕酥是跟他们的2个品类不算里头。对，总体来说100多块钱这些，以这个量，以这个价格来说，我觉得没毛病。证明你还挺认可我这个品味。品味可以，下次再推荐点好的。